过年去哪里玩啊？这几天啊？没有，没有玩啊？车子抛锚，是跑马不准。我是讲吼，爱想办法。我咧看车，咧看吼，因为咱车是咱的上介重要的迄个工具啦，嘿，吼，咱车啦，咱的 iPad 迄种上重要的工具。安尼车有搁咧看，安尼应该有啦，来参考。卖几收付的啦。我要买新的啊。买新的吼。分期付款。啊对，啊你顶毋是咧看迄旅用的，咱公司的。咱公司的。是公司的啦，好咯，这是咱公司的。啊伊嘛有旅用的啊，伊拢有啊。哦。嘿，旅用较好咯。啊，我一台差不多有看偌济。好啦，10万。10万吼。你即摆是要搁1500的吗？买1500。即摆1500嘛袂歹看，嘛做大台呢。你也买1500是了。哎，啊你要看倒一摆做？我昨看头了吧。啊。我倒嘛会使啊，但是我感觉即摆日送的吼，伊有几啊组拢新颖，袂歹，会使参看，嘿啊，吼。啊伊即摆敢是有迄零利率的嘛？有零利率的啦，但是你若拖较长，安尼较袂压力遐大。但是我36期，可是2.7。你爱了解吼，因为我头一搭嘛买过，我嘛拢有分期，啊日送我即摆即台嘛是分期，吼，会暗嘛诚紧的，我原来搁人问电话，吼，啊即摆上条就是讲，确实是零利率，还是毋是零利率，这你爱甲问清楚，吼，有诶是头一搭是安尼，你若总互伊，伊会搁俗几万，啊若日送伊就毋买。伊讲你现金转互我嘛是安尼算。啊，你若用零利率，毋是安尼算。所以你这方面你爱多了解，吼，多了解啊。干一台新的好啦，啊无安尼吼，你车你算咱算逐工咧走的吼，安全性，吼，安全性这就来，讲就是要卖了，啊是讲客户伊就来抽数转来，啊去也关心者，啊搁有钱买啊一大堆伫遐，嘿啊，啊迄讲失去机会。你讲抛锚说嘿啊，嘿啊，我人工这个用。你话恭喜呢，啊！你即个月有迄个完成的期间AYC 吼，啊，搁有 AYP 吼 ，AYP 目前就是15.94，吼15.94，啊 C 的部分就是5.51，吼5.51，啊，但是我会使有甲你看扣除起来，安尼是爱靠8000外，吼，啊，这 C 是3000外，安尼是要够，吼。要搞啊，所以你变成这个件拢顾好势吼，伊保单敢拢落来。保单剩一个，啊，过是迄3公的啊，毋是哦，毋是哦，蒋富春咧讲迄个欠钱，安尼注意一下，看，红糖妹见，嘿啊，伊若有正常拢保单，咱即摆有一个嘛有挂款。哦，安尼袂要紧，安尼袂要紧，安尼有扣钱啊，嘿，安尼有扣钱啊，安尼就 OK 啊。所以我每一个月拢伫咧甲伊注意，就是讲你的息啦吼，因为你10万级的嘛，息若有完成吼，大概拢10万多，没有问题，吼收入，吼啊，所以我逐个月就是上每一个薪水表开始看，我就先看你领偌济，吼，嘿啦，一直在意，嘿，一直爱互你趁钱，保费100多万，一年100多万。嘿啊，迄就是拢，咱就是拢欠起来啦，吼，就是有遮个保费啊，咱家己就是较有迄个目标，吼，当去变，吼。对啊，你安尼最近我是对你这方面我是感觉较袂烦恼，就是讲，因为你活动量做啊拢袂歹，啊，即摆若出去去互遐拜访客户，用什么款的方式去甲客户？好久啦，好久就有诶目录啊，摕网甲人讲啦，啊，毋过有诶着观念啦，啊，毋过即个都还阁洗袂来啊，有诶观念，啊，着大家拢爱欠钱，可能是较保守，啊，观念方面是较迄个。啊，四象限这方面都有咧。四象限。较少啦，就是有当时啊讲的，敢客，啊，就是很自然这样聊，大家聊天方式，就带到那个。其实四象限吼，我感觉你要做习惯，因为我感觉清华吼，伊自较早就，因咧自去上课吼，就开始那个拢有用需求分析，吼，
吼，啊伊拢会，伊迄阵仔是无用这四象限，用需求分析，啊伊拢会画，安尼画重大疾病，啊退休规划，吼，啊啥物，伊拢安尼画，伊拢要画。四象限是安尼简单，我有识字啦，还玩个游戏啦，对。哦，迄开讲安尼讲的玩游戏，哎，有的客户最写，我讲啊健康大概伫倒位，哎，伫面顶当然是健康啊，啊伊也是不健康啊。他们就觉得自己很好玩了呢。对，啊，你若种像因兜的年轻人啊，你嘛是一起跟他们玩啊，吼，是啊，我是感觉玩船啊，甲迄感觉较复杂，吼，袂啦，咱即马拢有伫咧教吼，就是讲，若有啥物感觉啥物倒一位的问题，咱拢有本子啊，你迄本子你就会使摕起来较清华小可甲伊讨论者，啊，即方面吼，你迄直听同样讲一届吼，啊，咱过来。要搁安怎讲吼？感觉搁一方面安尼无啥顺口，吼，你就会使小可共伊遐讨论吼。总是听一遍是一个印象尔，吼。啊，咱若搁配合咱搁实际上去操作，吼，应该就印象会加深啦，嘿啊。吼啊，你话我是对你一个期待，就是讲，因为我感觉你旧年吼，我感觉你做了袂歹，吼，旧年的迄个。对啊，我负责月指导。旧年的绩效吼，两三个月无指导。你看吼，你看旧年的绩效，咱这就是去年，吼，去年就是蓝色的，这就是吼，啊批数甲件数，吼，旧年你讲的时阵，安尼做迄个3件，吼，啊即届做8件，吼，去年啊，今年就做8件，吼，啊旧年的迄个 AYP 是做13.1，啊今年是16.4，所以有进步一点啊。哦，有进步一点点。哦，啊，二公就是旧年做7件嘛，会做4件，啊，今年做7件。哦，今年即马到目前做7件。哦，啊，迄个 P 就是旧年做10.8嘛，啊，今年15.9。哦，啊，我是咧期待安尼啦，讲咱就最后一个月就有一个小高峰，大高峰、小高峰。啊，小高峰今年讲起来。是按你伊指导会使，就是讲75P 加伊的资金，安尼你就若伊安尼讲起来是85P 啦，吼，爱85P 啦，75P 加资金嘛，吼，85P，你即马拄啊，我甲你算起来拄差47.9尔，你看，即个数字对你来讲会困难。到月底而已。嘿，无到3月25。看看。系啊，有一个月时间通。啊，就是拢好像拢计较见较济。对，啊，所以我就是咧想讲，要甲你讲的就是讲，咱即个目标吼，家己抓出来，吼，抓准50P 啦，吼，抓较重，啊，就实际上是47.9嘛，吼，啊，你抓50P就一定看卖，吼，啊，这50P要安怎去做，安尼，吼，家迄个目标甲分化出来，你看。就想要像以前双安吼，一直讲就顺口，啊，就是好少少，爱搁真正。你即马弃用4象限，有咧讲退休规划，啊，保单整理你都有咧做，吼，保单整理你敢有咧做，吼，我感觉你若讲储蓄险吼，一年都差不多毋免偌济啦，12万的，吼，像你像你种件，吼，迄就差不多有7P啊。无啦，伊哪有12万？无啦，差5000。嘿，对，啊是讲若像迄天才啦，12万安尼啦，吼，差不多有7P啊，乘以3，吼，差不多有安尼。啊，你即摆我意思就是讲，你掠一寡这较大件的，迄个来讲，啊，当然医疗险，你再个医疗险来配合，啊，尽量诉求看有通连缴。吼，啊，我即意思就是讲，因为你有一寡足听你的啊，吼，遐个客户啊，吼，你去甲讲我要拼9方位，吼，讲我要拼9方位，啊，你即摆你着爱甲即个名单，嘿，甲即个名单吼，甲伊掠出来，吼，你今仔等下。今仔会迄个你小可规划安尼出来讲嘛，吼，因为你进前会记录不止50P啊，一个月，嘿，你会记无？你敢若60几P啊，是偌济吼？迄阵咧冲咧双安。对啊，敢若双安就啊，即摆就是差是讲美金的迄个证照啊，所以我嘛是建议你讲想办法吼，我会当叫维安吼，就看买遐一个。来考啊，你家己要考，就后尾看起来要做代志较困难吼，叫迄少年的吼出来考一下，吼，因为我感觉美金还是很多人会喜欢，吼，啊你安尼咧做就是较食力，较
自利，因为你也袂当有寄钱的投资型的，吼，所以你就是商品就限制伫迄几项安尼尔。啊，美金你若讲会使照走伊的，你想看嘛，看有啥物客会当去走，像迄个叫啥李珍妮啊，李珍妮，佮甲伊讲嘛爱欠钱的吼，为以前较无。离了有甲讲，伊就讲，较慢的，哦，这电刷呢，我甲我叫40-50万，我人一个。可能这个月再来讲有可能。有可能啦吼，你甲讲，因为你甲讲退休规划，你用事相信甲伊讲，你以你的看法吼，你看退休规划爱准备偌济，你安尼甲伊讲，伊就袂感觉讲伊甲你赚较济啊。因老板开的。对啊，啊，你欠钱，欠讲退休规划吼，你就家两个问讲，你看杨太，你看退休规划爱来准备偌济，较拄啊好。即摆人是安尼啦，阮一个朋友是讲3000万吼，敢若较差不多尔，吼，因为过来你还佫有几年才有退休的啊，吼，甲迄阵仔的时阵吼，有迄个感觉，你的市值拢讲较大，毋好定讲伤佫细，讲伤细。一天赚伊就介意了，因大汉的写一，而且拢20-30几万，有当有优惠嘛，对，啊，细汉还佫写，伊就看着逐年有通领钱，伊总讲。对，其实我感觉你甲伊讲好嘛，每4年吼，实在是足好诉求。我是无闲通去开会，啊，来大汉查某囝可能20岁就会使出来。嘿啊，你著看要照查某囝的名去开会嘛，偌紧啊。安尼大学靠时间。嘿，啊，我若也为迄落上课吼，看嘛，看是照机会。安尼会使，大学伊都不一定有课的。哦，啊，当时20岁。我等下爱看。嘿啊，看一个，啊，若无叫一个写一个，嘿啦，吼，嘿啊，你我是感觉即个较大主，吼，即个看上少吼，加差不多10批起来安尼，吼，一件吼上少10批起来安尼，吼，有即个规划起来，安尼你欠才会紧，吼，我是讲一个月来，你这对这交费这掠来拼嘛，吼，嘿啊，掠即个目标来拼，吼，50批安尼，吼，嘿。迄阵早就咧念讲，久想要写。嘿啊，我是讲伊个个性。伊即边吼，你甲挂咧10批，嘿，伊即边你甲掠咧10批，嘿，对，嘿，你甲讲安尼哦，即摆来爱趁钱啊，吼，嘿啊，你著甲讲爱趁钱，吼，一个月吼，咱嘛爱领3-5万，吼，嘿啊，你诚久无领着迄个现金咯，吼，嘿啊，吼，爱小我甲伊，领到像顶下部长咧甲咱讲，我甲伊挂当责任掠互伊，啊，互伊有收入，啊，伊就足欢喜的。啊，佫即摆仔有咧讲有需要钱啊，吼，所以伊即方面你甲挂10批，啊，用太平常即方面掠迄10批的方向，你小可想看嘛，想看爱安怎去家己规划较好，安尼，嘿啊，我感觉若安尼来有计划性来掠吼，应该是会啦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吼，你若社高讲若真正讲佫有拼起来吼，我这边再佫甲你奖励者，嘿啊，吼，嘿啊，再佫甲你奖一个，嘿啊，因为你算讲吼。咱做这就是爱有一个方向，一个目标，吼，嘿，你若讲有这个目标来做吼，你看像清华伊安尼即个月，吼，伊嘛无大件安尼，即马无大件，本来说要做300批吼，无一件100万的保费入来吼，嘛是爱讲同你讲，爱佫拢做乐享人生吼，啊行较细行，啊上最好10批啦，一家伙咧写个上最好10批啦，嘿，啊10批欠伊就有人欠到即马140几个。吼，嘿啊，我想讲你这方面就是这个目标，吼，啊，佫有其他，佫有啥物一寡问题，佫种一寡叶砖入来迄个，就是爱讲，找讲。嘿啊，我学生啊，毋过，伊个就有诶安尼读书。其实吼，有诶少年仔吼，你拢甲塑造。啊，像妹妹迄囡仔，伊有兴趣啦，啊，毋过伊安尼读书咧。考试。啊，我敢袂使，我讲啊，你爱做20岁才会使。对，嘿啊，你著即马著拿互伊看册，吼，你讲啊，伊若有迄落才摕册互你看，啊，你20岁就会使考啊。吼，对，我感觉你塑造一寡这我有诶一寡吼，大学生吼，伊就开始叫伊考试，啊，毕业了后。伊就会使看要做叶砖，加减哪少啊？咱嘛有当想要读，像咱例如伊囝，我做啊平平讲，啊，我家己的妈，我是因妈妈，我无甲亲，哪会使？我讲啊，
烦恼。我甲你讲，一寡囡仔因即个，伊讲诶，啊你毋是我讲我看不好他，这就讲妈我你拢安尼，即看我遮无，我一定要做。迄囡仔点点嘛，你知影？对啊。啊伊妈妈想，啊伊无在点即妈妈，无啊，迄阿姨，迄亲情拢去啊，阿姨照了了。对啊对啊，所以我甲你讲，安尼就拍算诶，真正。帮。对啊对啊，所以同学跟同学。一直咧甲你讲维安若入来吼，伊就要来去考遐少年就靠我人考，真正这足侪好处诶，嘿啊，吼你着爱上面维安这边吼，叫少年家沟通，嘿，小弟妈妈吼就歹沟通。嘿啊，小可用一点仔精神，啊你若种去，所以外口伊即摆甲伊咧修理电脑啊，甲医生啊，甲啥，都互动。啊，医生嘛讲，恁这弟弟较活泼，较会甲人安尼互动。你爱想一寡方法，爱想一寡方法甲伊讲。嘿啊，咱嘛足无用啊，修理转来都摸一台电脑带去厝诶，互你共维修啊。对对。啊伊安尼，安尼来遮安尼薪水咧了，讲毋讲？2万多而已，2万4。什么涨价说法有啦，有奖金敢甲讲啦。安尼啊18000多。18000多。我讲你着惊妈妈知。我甲伊讲，妈妈领10万的呢，年终奖金领10万的，你有无？嘿啊，点点满干。对啊对啊，吼，所以我是一直感觉，有时候我们有一些好的吼，嘛是加减甲厝的人分享。你无包红包我也无领钱年终，我着搁发头2个。对啊对啊。发1个。我嘛是爱叫伊讲啊，意思啊，1000、2000嘛袂要紧啊，1000块伊嘛拢会包，我嘛是拢照讲。我无钱啊，结果佮诈骗，要刷18000多。我你要养成他的一个好习惯，嘿啊，然后就包阿嬷。对对对，要，嘿啊，这个都阿嬷拢爱小我甲伊讲者，嘿啊，啊所以你话这边我是感觉你活动方面比较没有什么问题，啊就是讲伫业专建立啦吼名单方面，我是讲看你这边遮吼，小可经过考一寡遮个业专嘿来斗做，你讲大学生你爱敢袂要紧，你着想办法互伊去考试。吼，啊考出来讲较白啦，反正因兜的人就有当写啊，吼，你看像例如因这囝人去，到尾啊，妈妈嘛是讲，都看有咧认真的，伊就甲写，吼，嘛是家己的囝较好啦。我家己，你若无甲支持，哪会使？是啊是，啊伊头伊就要袂讲经理，为大点要去因兜。对啊对啊。讲免，我家己支持，我莫叫恁来经理来。对啊对啊，吼一定的啦，因为总讲一句拢是家己的后生啦，吼，迄无是像阮有一个客户吼，伊甲我讲。啊，阮阿因呢，我看伊一定做袂成的啦。台湾人寿，我若甲伊500字的，我若招叫你知，我若去考试哦。啊，因妈妈讲，啊，迄我看出的，迄无效啦，吼。啊，伊就袂去甲伊斗讲啦。啊，有影2、3个月尔就无做，嘿啊，都无做。吼，啊你爱看囡仔本身啊，囡仔本身伊到尾啊，伊想讲，我要娶某啊，我嘛是爱做生意。自己想要嘛，因为迄个囝伊家己一直想要。对。讲妈妈，你看我这无好，我绝对要做。对啊，啊，所以有一些年轻人吼，你若讲有一个舞台互伊发挥吼，真的，他的潜力会。我爱走到台中嘛。会走。对啊，就是安尼。台中。嘿啊，啊，所以你毋则讲真多哦，台中来咱遮，啊，咱遮去台中足多的，嘿啊，五车去台中，五车去丰原的嘛真多，嘿啊，吼，嘿啊，所以我是感觉讲你这边遮。啊，伊两个查囝自然才活泼啦，毋过都拢好，啊咧上班学3个查囝，啊2个大汉较活泼，嘛咧卖迄叫做啥？传车。迄个什么牙膏迄个啥？哦，安利的。嘿啦，安利的啦。哦，嘛袂晓生理偌好，啊，毋知甲办一张卡。哦。哦，迄大汉的。啊，伊我会使办卡，我会当。其实我来讲，迄种你拢会使甲送做计来讲请。嘿，因为我啊，恁两个变一个进前卖衫，妈妈嘛足支持。对。啊，卖衫生意无好，即个收起来。对。衫会咧顾到。我来讲，迄有做过生意的吼。啊，即摆我咧卖安利，伊讲若卖了好，因妈妈就足便宜的。上电子，用读大学，但是伊吼，伊个要趁着钱较困难。安利有啦，真无用。哦，袂当，啊，你去教人创，教人创，但是你要趁着钱吼。食足济。对。爸爸就是大客吼。嘿，食营养品。对。无包款药班，我搞班2个牙膏。对。诶，我有一个本来较早嘛做我业专啦，就安利做甲讲要升滴滴啊，伊就甲我讲，我搁欠几个就会当升滴滴，啊，即摆还袂升，伊嘛诚认真哦，
嘿啊，嘛是认真哦，我讲你做到滴滴会当领偌济？可能超4万外。后来我咧甲伊讲诶，林珊啊是哦，你咧老二，恁两个拢遮活泼。我来公司，我弟弟都看不好他，我搁去。无啦，咱两个无共公司，变看卖。你莫先甲伊讲，要来阮公司啦。你先莫安尼甲讲，你甲讲，我感觉你这活泼着吼，来考几块证照出来。嘿，来考几块理财证照。吼，你甲讲理财证照，安尼。吼，你莫讲一声就讲来阮公司，来阮公司一定无爱啊，你要哪叫伊来？吼，弟弟都看不好。你一定爱讲，我感觉恁安尼自较早我熟悉你了后，恁进步足多，成功足多，但是吼。有一个机会，你会更加成长。嘛是爱去安尼上课，对啊，对啊，找到台中。嘿，迄种拢爱找机会甲，咱有啥物活动啊，叫来谈，叫来谈。啊，你莫一声就讲你叫伊来做，吼。工作足无用。嘿，你一声莫讲一声就叫伊来做。你两个都还没进步。先叫伊考证照，嘿啊，你若讲一寡理财证照吼，你会使来考，安尼，吼豆豆啊考一步一步，就咱的专业流程豆豆行。嘿，豆豆安尼行，莫一声就讲来阮公司啦，伊一定甲你公布的，嘿啊，伊一定甲你提调的啦，吼，嘿啊，这种面，叶转这种面，才看加减搁塑造过，塑造过。人我迄阵就咧想讲，迄两个大汉，啊无遇过因咧细汉咧做这对啊就真。同学，讲平时同学教因囝，毋是安尼去陪餐嘛，袂来食。所以我讲即款少年的，迄天就要来公司，我讲，嘿啊，歹势啦，啊你不要去母乳互我就好，啊。因为公司即马吼，嘿啊，不允许来遮做推销。你我来讲啦，你就要来看来因遐，也是讲来去因店的，也是讲迄落较清华熟悉者，嘿啊，吼，嘿，大家熟悉者，嘿，即马变做。对啊，推销车。对啊，少年。年轻的都摕2份来互我，一份去公司啊，存我早去。你来教话安讲哦，你看像人个少年啊吼，你着甲毕业这安尼吼，安尼做甲吼，啊。听讲趁钱哦，真正袂歹吼。咱工课咧做，你爱报酬爱相对，吼。有当时啊，咱讲的做啊要做事，啊再趁咧2万外，啊你甲想讲即摆的迄个生活水准，即摆的消费遮尔重，你趁2万外，你看你来源你会当开心，你会当用。虽然毋免自助啦，啊你会当用着啥？一工要用1万箍，1000箍的费用你着爱食考虑。啊1000箍无啥，1000箍即摆100箍。逐项嘛拢千外几啊百，拢安尼，吼，所以你有当时啊对即方面家讲，你讲你即摆我看伊真认真，做了袂歹，吼，但是有当时啊你爱阁算着咱的报酬，吼，偏偏啊安尼8点钟安尼汇出去吼，你看，人因咧卖车是趁偌济，啊人伊咧伫贵邦是趁偌济，吼，你爱留啊，你讲你爱阁小可阁想者，因为即摆会留了过年嘛30个呢，吼，嘛无诚侪时间顾你伫遐咧。迄落安尼吼，啊因你做兵转来了后，一段时间，互你出外口看，去走嘛吼，你才会知影讲哦，外面是怎么样吼。啊你若讲会晓好啊，搁对妈妈这方面吼，会晓搁来注意看卖啊者，应该会更加较好嘛，吼，嘿啊，吼，小可较久来甲伊沟通者。啊，即马安尼即边遮另外你看安尼敢搁有啥物？最近安尼搁有啥物问题？是，无啦，我拢较会逐工想要来过互遐，我较袂。袂啦，你的活动量我是较。都来遐开讲者，啊，都熟悉者。对。可以这样子安尼。活动量方面啦，你。袂啦，过互拢足支持，像昨去卖车的，我讲爱着看我带这个伊很漂亮嘛。我讲啊，安尼无我带到咱朋友遐。其实朋友就替我讲啊，阮这好不就好了哦，你若要想保险，就爱改一下呢。对啊，都是他们替我讲话。以前你爱甲讲，你也讲吼，我咧变讲好咯，嘿啊。来敢买接触朋友，我可以要学这，哦，你若要想保险，阮这就好。等我有自动跟我介绍。你时阵吼，你就是爱去，因为伊向要招啥物毋知，但是你去伊遐坐，你若看到啥，你着爱记起来，你着爱记起来，因为我像我一寡迄转介绍的吼，嘛是拢安尼。你讲要叫伊去倒招，伊想无。但是有当我就会去甲伊提醒讲，啥物人无咱来行者，吼。像有一摆我去边仔日菜市仔嘛，我去甲一个菜市仔去甲看衫，其实无一定要甲买啦，啊我就提起讲啊，就即个转介绍即个人吼，伊叫我来，啊了后我就叫伊过来，
我就叫伊过来，过来了会怎样？伫迄个机会，我嘛甲写一条8万外迄个天才。嘿啊，以前郑方面伊会，但是你即摆伊向要去想要讲啥，伊向讲袂出。你着爱去甲，以前你看迄啥物人哦，你嘛甲会讲讲，你迄教伊安怎讲？吼，讲啥物商品？做大一个人起来，伊就话伊早会辅助翻译着。迄先生着讲，伊妈妈伊早嘛国泰，做甲主任，嘛退休啊，保险拢写了了。这点点，甲讲，你若讲啊，足多啦，嘿啊，足多啦。即摆一个人3张以上的保单，吼，嘿啊。以前即边你安怎甲安尼10批，安尼，你安尼掠，吼，伊叫伊介绍嘛，吼，叫伊介绍，毋是讲干那写伊，叫伊介绍啊。若是迄落时阵，叫伊看要加减，搁添一条无要紧，吼，嘿啊。你若讲，我较2步，拼看觅到注意者，我要来拼交通费安尼，嘿，吼，安尼。吼，你就安尼掠，吼，这个10批，这个10批安尼掠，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搁配合你家己去走一下，嘿啊，爱记了，我要甲你奖励了，吼，入围小高，吼，好，谢谢。